里全世界最会淘宝的女孩打奖。今天的视频呢是要做一个小坏蛋2家他们家的一个购物分享。我在他们家那天逛的时候，发现有好多好想买的单品，而且看起来款式非常的戳我，质量也非常的不错，所以就想买回来给大家做一波这个购物分享，都非常的平价。我在他们家这次一共买了8件衣服，然后这8件衣服的总价才391，3件衬衫，1件马甲，1件卫衣，1件白色的打底衫，还有1件风衣和1件皮衣，是不是听起来真的非常的诱人？它的均价才48块钱，姐妹们，这次他们家给我发货的速度还是蛮快的，基本上我第1天买，第2天还是第3天就马上发货了。给大家看一下，我一共这个架子上就是我今天这前面的一半，这一小节，后面这些是之后要跟大家分享的。那如果你对今天我要分享到的这些衣服感兴趣的话，就继续看下去吧。在视频开始前，千万别忘记给我一个1键3连哦，雪雪爱你们。首先从我身上开始给大家介绍吧。身上的这个马甲和这个 T 恤都是他们家的。先来说说这个马甲，这个马甲我拿到手真的觉得非常的超值。这个马甲的价格是57块5，我觉得很值哎。它不是那种织的特别平面的，看起来特别廉价的那个质感，它看起来就像一个100多200块钱的一个马甲，非常的软糯。然后它这个纹路也非常的好看，是一个深蓝拼灰色的一个菱格纹的图案。胸口的这个地方还有一个刺绣的小熊，虽然说我觉得这个刺绣的小熊可有可无，我也不太喜欢它，但是我觉得整体的这件马甲的这个配色和款式我还是非常喜欢的。里面的这件 T 恤我觉得也很不错，料子不是特别软的，还是稍微有一点点硬度的这种 T 恤，穿在身上它的型会比较好看。38块5，我觉得也还挺划算的。然后这一套我给它下面搭配了一件灰色的短裙，然后下面给它配了一双灰色的高筒袜和一个黑色小皮鞋，帽子给它戴了一顶藏蓝色的这种贝雷帽，整一个比较学院风的感觉，然后再拎一个这种学院风的小包包，这样一挎，整一套就非常的学院，非常的好看了。这样子搭一套，我觉得还蛮青春、蛮有活力的那种感觉。然后如果天气再冷一点点的话，外面还可以套一件西装外套，这样子叠穿起来就更加有层次感。这个蓝色的西装外套跟它里面这个深蓝色也是稍微有一点点呼应，觉得非常好看。而且我跟你说，这个包跟它们搭起来也很好看，这个包也很便宜，也是最近买的，好像40-50块钱吧，还挺好看的，很适合搭秋天的一些外套来穿，因为它这种大的包还有这种宽的肩带，就非常的适合用来搭一些大衣啊、风衣啊什么的来穿，都会非常好看。这一套我也很喜欢，我觉得这样子搭起来真的好好看呐，耶！你们觉得怎么样？然后还给这个马甲搭配了另外一种穿搭，就是不喜欢露腿的姐妹可以在下面穿一条浅蓝色的牛仔裤，然后里面给它搭配一件浅蓝色的衬衫作为一个打底，帽子戴了一个奶黄色的帽子，因为我觉得黄色跟蓝色还挺搭的。包包就背了一个浅蓝色的包包，跟衬衫的颜色是差不多的。鞋子穿了一双小白鞋，明亮色系的一个穿搭。然后里面这件衬衫也是在小坏蛋他们家买的，质量是完全没有问题的，有一点点像那个什么牛津布吧，比较像男士衬衫的料子，也是稍微有一点点硬挺的，算是一个比较挺阔的版型，但它到的时候真的非常的皱。不过我现在熨开了，感觉就还好。这件衬衫的价格是47块5，我觉得也超级的便宜，它的缝边走线什么的也是非常不错的。图片颜色是我更加喜欢的一个颜色，但这个蓝看起来就很像我对象穿去上班的那种蓝衬衫。这一套你们喜欢吗？你们是更喜欢第1套还是更喜欢第2套呢？这件衬衫我感觉它单穿还可以，它单穿的时候看起来还是比较商务的，因为它的版型是比较修身的，它就是直筒的一个感觉，通勤的姐妹完全可以买这件。然后我给它拎了一个黑白拼色的小包包，下面穿了一条之前我在某多多买的那个牛仔裤。这个牛仔裤其实是我回购的第2条了，我终于发现了你们说的那个情况，之前买的也是 S 码，这条买的也是 S 码，但这条的 S 码就明显比我上一条买的那个 S 码难拉很多。虽然说它的颜色什么的还是一样的，
的，但是它真的就是很难穿上来。大家如果还是想买这件裤子的话，觉得这个颜色还不错的话，大家可以买比平时码数更大一个码，我觉得会比较容易穿上。然后这件衬衫单穿就是这样一个感觉，这个蓝色衬衫还可以外面再搭一个皮衣，这个皮衣也是在小坏蛋他们家买的，但是我觉得这个皮衣在镜头里面看起来真的好奇怪啊，因为这个皮衣它送过来的时候也是非常非常皱的，而且这种皮衣是非常难还原到它之前的样子，可能要挂个1-2个月吧，它可能才可以恢复到一点折痕都没有的那个状态。而且这个皮衣啊，就它太亮了，太油了，好像一盒鞋油都擦在了这件皮衣上面的那种感觉啊。这件皮衣是有稍微踩到一点点的雷这个样子。这件皮衣的价格是75块钱，哇，它那个图片看起来真的好有质感。这个黑色真的有点可惜，其实它在图上看真的还蛮好看的，但我觉得如果你们家里面有这种黑色的皮衣，用来这么搭配，其实也还挺好看的，我觉得。但这件皮衣我就不是很推荐大家买了，我觉得它需要沉淀的时间就太长了。Palm trees, sun kiss, skin I felt it, no hesitate。接下来是这件牛仔衫，这件牛仔衫它的版型还挺小的，然后第一套我就给它搭配了一个算是比较 OL 风的一个穿搭吧，下半身也是给它搭配了稍微紧身一点的咖色的牛仔裤，然后穿了一双单鞋，然后再搭一个这种小一点的托特，头发也把它夹起来了。耳饰也是戴了一个金色的耳饰，整体来看都是比较成熟的一个搭配，就非常适合通勤的一个好看的搭配。然后如果是天气再冷一点，我觉得叠穿一件这个样子的小香风的一个外套也会非常的好看，这样子的层次感就会更加足一点点，然后整个颜色会明亮很多。然后这个白色因为跟它们都是一个冲击感比较强的颜色，所以看起来时尚感还蛮强的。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去看过穿 Prada 的女王那个电影，我感觉就会比较像里面的那种在职员工的感觉，整体就是这个样子。我个人还挺喜欢这个样子的搭配的。换一个包会不会也很好看？刚才看到那个压箱底有一个这个样子的包搭在上面也还挺好看的，这个样子就更加有时尚感了。因为刚才那个包可能还稍微有一点点通勤感，但是背上这个包整个就是时尚感十足。因为这个包上面也是有这种链条的，然后也是个牛仔的款式。你们觉得怎么样？更喜欢那个包搭起来的感觉，还是这个包搭起来的感觉？然后第二套牛仔衬衫的穿搭呢，我还是给它搭配了一个棕色，因为我觉得棕色配蓝色真的太好看，太有质感了，所以主色调上还是选择了深蓝色和深棕色这2个颜色搭配到一起，真的又复古又显质感。风格呢是有一点点偏那种 Y2K 的复古风， Y2K 就很喜欢穿一个比较紧身修身的衬衫，然后下面再搭一个百褶裙，然后在外面我又给它搭配了一件这个样子非常 oversize 的一件宽松的西装外套。我觉得这个西装外套可以起到那种复古的点睛之笔的作用，就真的很好看。不喜欢露腿的话，就上一套完美解决；喜欢露腿的这一套更加有态度的这一套穿搭完美解决。就是我希望在我的穿搭视频里面有各种各样不同的风格，然后各种各样不同的受众都可以找到适合自己的穿搭。所以大家觉得这一套怎么样？你们是更喜欢上一套还是更喜欢这一套呢？我个人超喜欢这一套，真的这套真的绝了，超级好看，这套真的好喜欢呢。好，接下来呢是我身上的这个卫衣，衬衫我都说腻了，先说一下我身上的这件卫衣吧，是一个灰色杂色的一个卫衣，然后它前面呢拼的是一个米白色和绿色的英文字母，我觉得这个拼色真的很好看，很戳我，有一点点 old school 风的感觉。然后它整体的版型是比较宽松的，它的价格是59.5块，然后它整体的料子虽然说它不是那种特别厚实的料子，但是它是有一定的版型，有一定的挺阔度的。你看我穿在身上，它在身上的那种版型还是非常好看的。如果它有别的颜色，我一定再买一件，但是它没有别的颜色，只有这个颜色。然后我给它搭配了一件绿色的牛仔短裤，帽子搭配了棕色，包包也搭配了棕色，鞋子搭配了一双版型比较大的这种运动鞋。这双鞋之后会给大家重点分享，我觉得这双鞋真的很好看，是特步的一双鞋，最近穿着频率也还挺高的，经常穿着它出门。
然后也很舒服，到时候再跟大家分享。这一套真的很喜欢，棕色真的好百搭，无论它搭什么颜色，感觉都不会违和，就超级好看。一开始搭配的是绿色的帽子，但我觉得绿色帽子没有这个绿就不是那么特别的好看，但我觉得正好又搭配这个棕色和这个包包又还比较合适，所以我就搭配了这个棕色，是不是还挺和谐的？就大树的颜色，对对对，大家快去买这件卫衣，这件卫衣真的超级的值得。那卫衣的第二套给大家搭配了一个长裤的 look， 这个长裤呢用了一个卡其色，我觉得这个卡其色跟上面这个灰色搭起来还挺好看的，就挺有那种 old school 风格的。然后为了搭配那种 old school 的感觉啊，就搭配了一个棕色的腋下包，跟裤子其实也是颜色稍微有一点点呼应的。如果不穿外套的话，整一身就是这个样子啊，就是那种美式休闲运动风的那种感觉。然后我还在外面给它套了一件这个样子的一件外套，这件外套是我最近买到的非常满意的一个古着。虽然说这两个可能不是一个风格的，穿在上面穿在身上可能稍微会有那么一点点风格碰撞的比较严重，但是我个人还挺喜欢的，就是比较有个人风格的一个穿搭。这一套的颜色这样子搭起来也是非常好看的。这件虽然说可能大众的印象中都是一个比较休闲淑女复古的一个感觉，但是我觉得它搭卫衣也完全有另外一种独特的风味。反正我个人觉得搭起来还挺好看的，就有一点复古休闲的感觉。从后面看就是一个非常复古的感觉，但一走到前面，别有洞天啊，别有洞天的感觉啊！你们感觉这一套怎么样？接下来又回归到衬衫，这件衬衫是每个人的衣柜里面都应该有的一件白衬衫。这件衬衫真的超级的值得大家去买，这件衬衫的价格只要39.5块，怎么样搭配都会很好看，基本上不挑任何人来穿，也不挑任何的穿搭。这个料子也是非常的好，也不是那么特别的透，反正就正好适合秋天来穿，而且它不是那种特别死白的那种白色，它稍微还带了那么一点点的米色调，所以它整体看起来真的非常的舒服。那首先第一套呢，我给大家搭配的是一件卡其色的中裤，然后搭配了一只上期视频出镜率还挺高的一个小包包，我觉得这样子搭配起来颜色就非常好看，非常的清新。然后发布起来还是搭配了这双真的超级好搭。如果你觉得这样子穿还是有点单调的话，你还可以在外面套一件小马甲，就类似于这个样子的马甲，搭上马甲大概就是这样子一个效果，是不是层次感马上就丰富起来了，非常的适合秋天。然后这件马甲也可以跟大家说一下，这件马甲也是在那种类似于外贸店的那种店铺买的，叫做1月8号。我觉得这个质量也还可以，它的质感也是那种稍微有一点点毛茸茸的质感，然后厚度也是中等厚度，没有特别的薄，也没有特别的厚，就还蛮适合秋天穿的一个马甲，穿在西装里面也会非常的好看的。对，这一套如果再套一个西装外套也是非常好看的，还是上一期视频的那一件米色的温晒晒他们家的那个西装外套，这么一搭就整体层次感就更强了，而且都是那种比较奶的白白的色系，奶茶感的一套，你们觉得怎么样？我觉得还挺好看的，我个人还挺喜欢的。这个领子把它翻出来是一个小亮点，就是如果你不把它翻出来的话，就稍微的有那么一点点的普通 nice。这套我超级无敌的喜欢。接下来这身衬衫穿搭呢，做了一个我最近吸取到的一个穿搭小 tips， 就是用一件白色的裙子跟这个白色的衬衫整成一个好像它是一件白色连衣裙的错觉。看到很多韩系的博主都这么搭，然后外面我给它搭配了一件这个样子 baby blue 的一件小开衫，这件开衫今年在小某书上面还挺火的，我这件好像是在1688买的还挺便宜的，反正我看他们都是在某宝上面买，那种网红店还挺贵的。168上面好像就不超过100块钱，几十块钱就能买到，质量也是非常的不错。然后给它搭配了一个粉色的这种小包包，这个颜色看起来真的超级无敌的治愈 ，baby 蓝加一个 baby 粉，耶，整一身就是非常 baby 感，超级好看，我特别的喜欢这一身这一套，你们觉得怎么样呢？你是喜欢前一套穿搭，还是更喜欢这一套穿搭呢？
姐们，最后一件是这一件风衣。其实我对这件风衣的期待值还挺高的，它还挺便宜的。这件风衣的价格是99块钱。我比较喜欢就是它里面这个拼接的这个袖子是条纹的，它翻出来会很好看。然后它整个版型也是那种比较宽宽大大的感觉。如果你是高个子的话，真的很好看，很有廓形。但是 but 这件衣服真的寄过来的时候超级无敌的皱，真的是皱到一个境界了。如果你们家没有那个熨烫机，你千万不要买，要不然买回去你肯定觉得我坑你。但熨品之后的效果还不错，但我觉得穿一些裙子的时候穿这种风衣就会非常的好看。然后第一身穿搭，我就先把它跟上一套那个衬衫白色的一套套在一起了，我觉得还可以。然后拎个白色的包包，就还挺有气质的，也是比较通勤风的一套，温柔，然后色系还比较统一的一套，喜欢。接下来这套呢，我觉得男孩子穿其实也很适合，里面是搭配了一件条纹的衬衫。这件衬衫我真的好喜欢，是扣漏了一个纽扣啊，没有，它是那种有一点点做旧的一个布料，它的布料是那种有点发黄的，然后还有一点点小黑点的那种布料，真的超级无敌的秋冬，这个条纹很好看，然后搭配外面这件风衣，色系就超级一个大统一的动作。裤子给它搭配的是一件上期视频实践他们家的那件，就是这个样子。包包背的还是那一只我说超级适合搭配一些外套的这一只包，整一身超级好看，超级飒，就比较中性风的一个休闲风衣穿搭。那么今天的视频到这就全部结束啦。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的话，千万不要忘记给它一键3连哦。如果喜欢我的话，千万不要忘记关注我哟，我还有更多的好东西要跟大家分享。我觉得秋天来了，我的穿搭有了更多的可能性，不知道你们喜不喜欢这种风格的视频？如果喜欢的话，千万不要忘记给我一键3连，你们的一键3连是对我用心创作的最大的鼓励。那么就这样吧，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啦！喜欢请陪伴，爱你们，拜拜。